这里是2021至2022年非正式跨年派对狂欢夜的现场，我是主持人小乐。我是主持小鱼。开场前温馨提示，本场派对节目的顺序为舞蹈、歌曲和个人技能展示，每一趴和祝福均按照首字母排序，粉丝节目不分先后。准备好了吗？狂欢开始喽！大家好，我是陈丽。我是陈妍希。大家好，我是程潇。2022年祝大家身体健康，笑口常开，祝福大家平安喜乐，诸事顺利。2022年就要到了，祝大家新年快乐，虎年大吉，如虎添翼，虎虎生威。大家好，我是迪丽热巴。2022年祝大家新年快乐，平安健康。大家好，我是歌雨森。2022年祝大家虎年大吉，虎虎生威。大家好，我是龚俊。2022年祝福大家新年快乐。2021年马上就要过去了，2022年就要到来了。那在这里，我和我们忘不了农场的爷爷奶奶们在一起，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阖家欢乐，心想事成。忘掉过去一年所有的烦恼和不顺心，迎接新一年的所有幸福和美好。祝大家在2022年元旦快乐，忘不了农场，忘不了的爱。
大家好，我是黄简瑜。Hello， 大家好，我是 Justin 黄明浩。大家好，我是黄轩。大家好，我是景博然。我是江麦琪。2022年，祝福大家健健康康，快快乐乐，龙腾虎跃，虎虎生威。2022，祝愿大家一切顺利，健康顺利，万事胜意。新的一年，小七我送大家7000万，千万要开心，千万要幸福，千万要快乐，千万要健康，千万要平安，千万要喜乐，千万要多多见面哦。希望明年可以身体健康，恭喜发财。祝愿大家新的一年做自己想做的事，见自己想见的人，平安幸福，快快乐乐。哎，小鱼小鱼，醒醒醒醒！哎，不好意思，沉迷了。那你接下来可要做好准备了，狂欢再次开启，音乐走起。留下你给我的爱，让我相信你一直都在，从期待变成依赖，想陪着最美的花慢慢盛开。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也曾溺于其中梦话，不得真假，不做挣扎，不惧笑话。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她，也曾指尖弹出盛夏，心之所动且就随缘去吧。数着一圈圈年轮，我认真将心事都封存，密密麻麻是我的自尊。行吧，那就这样吧。放手，不罢休，像猛兽冲破牢笼，穿过温柔与狂野的风，就像被撕压着光荣，过往的隐痛，岁月的刺磨，燃烧在梦中平行的宇宙，回忆。在了，山风吹走我心头的热，你倒下的时候世界不在了，大地上散落着我的执着，像你悄悄留给我的誓言与传说，还有梦子里不朽的红色烟火。天一亮云就破了，是熄灭全世界的灯火，不晓的时候我在哪里，也许海洋或是沙漠。天一亮雾就散了，谁点燃眼中满天烽火，不晓的天空什么表情，风起云涌或是沉默。早在世界里
溪深海里，每个翻来覆去全都关于你，我多想告诉你，是个男生都会喜欢你，我的幽默风趣全都属于你，不变不移，沿着你的轨迹，我很小心保管住我和你最勉强的回忆。海边的风，屋檐的影，兜兜转转，我还是依然喜欢你，把我最美好的回忆都给你，没告诉你，都是我说不出口的每个悠悠。你别担心，担心我会不辞而别离去，最好的都给你，把最好的都给你，我给你、yeah、给你，我只想全部都给你，给你，我给你，把最好的都给你、yeah yeah啊、同一座岛屿便有你无法言语的靠近，我百里迢迢就转身回家，是九岁虚荣心和野望在不断扩大的心里，抱歉抱歉吧，我不想再说假话了，我想变得更成功，让你能安心回家了。
不想做像是跟着跳舞那个星星，那个星空那么你大概是世界让你骄傲把它埋怨，也不会想对你全世界不想你根本就不是我真的没我们是对方特别的人放不下那些的人我是一般人艰难，有些事情就不要拆穿。我没有说谎，是爱情说谎。他带你来，骗我说渴望的有可能有希望。我没有说谎。祝你做个幸福的新娘，我的骄傲。想想向南北，一见你的美，回眸点点点似醉，回忆眼双飞。想想向南北，把你带穿山越岭的另一边，我在孤独的路上没有尽头。Yeah， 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2002年的第一场雪，比以往来得更晚。
救命啊！爱你，爱着你，就像老鼠爱大米。不管有多少风雨，我都会依然陪着你。Poker face, poker face. Probably in a better world, pain, romance, we get it right to say. Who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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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art in a better romance. Ra, ra, ra. Roma, Roma, gaga, ooh la la. What's up, a rum, bitch?来来来 ，Come on！ 我还以为你的歌能有多新呢，也并没有很新。我歌也都是一个年份的。Romeo, take me somewhere we can be alone. I'll be waiting. I'm gonna do it strong. You be the prince and I be the princess. It's a love story, baby. Just say. 嗯。这是一首简单的小情歌，爸爸。把唱着我们心头的白歌，我想我很适合当一个歌颂者，青春在风中飘着，你知道就算大雨让这座城市颠倒，我会给你怀抱。受不了看着你背影来到，写下我度秒如年难挨的离骚。就算整个世界被寂寞绑票，我也不会奔跑啊，最后谁也都苍老，写下我世界和琴声交错的城。抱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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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的事，明
天是否还坚持，你是否还有勇气再说开始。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微微笑，小时候的梦我知道。不要哭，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乡间的歌谣永远的依靠，回家吧，回到最初的美好。不要这么容易就想放弃，就像我说的，追不到的梦想换个梦不就得了，为自己的人生鲜艳上色，先把爱涂上喜欢的颜色，笑一个吧，功成名就不是目的，让自己快乐快乐，这才叫做意义。童年的纸飞机现在终于飞回我手里。我只是风一个人的游戏。那几个字说出去又怕你假装听不清。 Let old acquaintance be forgot and never brought to mind. Should old acquaintance be forgot and old lang syne.Should old acquaintance be forgot and old lang syne? Needless say, I keep on check. She was a bad, bad nevertheless. Calling quits now, baby, I'm a wreck. Crush on my place, baby, you're a wreck.Needless say, I keep on check. She was so bad, bad nevertheless. Calling crits now, baby, I'm a wreck. Crush on my place, baby, you're a wreck. Ooh, some teachers can refuse. She wanna run me like a crew, and I'm not trying to lose. You'll be laughing in dust, and as you step by, yeah, you are some flowerSunflower 命里有时终须有，命里无时莫强求。雷声风雨打，我用多惊怕，心公正白璧无瑕，行事积德最乐也。我要的爱是你一直站在我身边，牵着我的手，安静的画面存在，是你最好的表白。我要的爱是你一直躺在我枕边，微笑地说着，嗷嗷的瞬间，平淡却又过分的疼爱。烟袋爱上了荷包蛋，他拿走吉他，走到荷包蛋家楼下唱道，这是一首简单的小情歌，好像跑调了。这是一首煎蛋的小情歌。迷路了，问另一只蚂蚁，你是如何回忆我？另一只说，带着爱或是很沉默。大禹治水三过家门而不入，问他的妻子最爱哪一首歌。那些年错过的大雨，那些年错过的爱情。那我怎么打反拍？夜空中最亮的星，能否清晰？那仰望的人，心底的孤独和叹息。夜空中最亮的星，
能否记起曾与我同行消失在风里的身影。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灵和会流泪的眼睛，给我再去相信的勇气，哦，越过谎言去拥抱你。每当我找不到存在的意义，每当我迷失在黑夜里，哦哦，夜空中最亮的星，请指引我靠近你。快到年底了，然后我想给大家表演一个小才艺，其实也不是才艺，我就是想唱首歌。唱首什么歌呢？清晨的海浪温柔模样，风铃散亮亮，伸开双臂拥抱海风凉，拥世界入怀，见一片蓝色慢慢凝望，听潮入梦乡，与你一同静看世界发呆一整晚。大明朝一统那，现在给大家小小的来演唱一段。I can never lose you, no one can replace you, always gonna love you, please you, yeah. So what I need is, oh me, oh me, tai tai. 大家好，我是刘诗诗。我是卢靖姗。大家好，我是马云。我是乔振宇。2022年，祝愿大家身体健康，一切顺利，坚持自己所热爱的，继续向前冲吧。祝大家虎年都能虎虎生辉。祝大家顺心如意，天天开心。大家好，我们是时代少年团。大家好，我是宋妍飞西西。大家好，我是孙天宇。大家好，我是唐嫣。我是腾格尔。新的一年即将到来，祝大家虎年大吉，如虎添翼，生龙活虎，龙腾虎跃，虎啸风生，虎虎生风，虎照丰年。祝福大家工作顺利，身体健康。2022，大家一起加油！祝福大家身体健康，生活顺遂，每天都要开心哦。2022年，祝大家虎年大吉！大家好，我是王俊凯。大家好，我是王源。大家好，我是易烊千玺。2022年，祝福大家新年快乐，天天开心！祝福大家平安健康，万事大吉！愿你天天开心，事事顺心。大家好，我是佟丽娅。大家好，我是王欧。新浪微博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王一博。2022年，祝大家平安健康，一切顺利，祝福大家健康平安，万事如意。祝愿大家在新的一年能够通过努力实现自己的目标，新年快乐，安康。小乐实名举手预约2022年非正式跨年派对。唐丽娅也来表演你的节目呢？唱歌跳舞我还没有学呢。谁说只有唱歌跳舞，技能也可以哦。看看明星们的18般武艺吧。Hello， 大家好，我是陈瑶，今天想给大家分享一期复古的盘发教程。
给你姐妹的爱情建议。她给我发消息了，我怎么回啊？先别回，撑她，撑她。姐，我现在能回了吗？撑她，撑她。姐，她主动给我发消息了。呀，说什么了？她说要请我参加她的葬礼。不去，撑她。
噔噔，去把他敲下。再给他身上一块去了，再来一次，我们再去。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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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把它打开，就是可以在下面这里用胶水粘在一起，它就会变成一个立体的村子了。拜拜。耶，大成功，一大带一小。OK， 来来个来个侧面，侧面的，你面对镜子。对对对，对对对。OK OK， 我看到你明显比之前出圈要快多了，这边又被打住了。OK OK OK， 先结束。拜拜了。10 Wochen nur das Deck geschrubbt, hab die Welt verflucht, in den Wind gespuckt und salziges Wasser geschluckt.新浪微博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肖战。Hello， 大家好，我是妖女郭颖。大家好，我们是硬糖少女303。即将到来的2022年，希望大家都能不忘初心，蓄力向前，新年快乐，武器冲天，身体健康，心情愉悦，事业学业都圆满。2022年，祝福大家生龙活虎，如虎添翼。大家好，我是于和伟。大家好，我是王仁玉。Hello， 大家好，我是君宁。大家好，我是张艺兴。大家好，我是周雨彤。新浪微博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演员朱一龙。2022年，祝福大家新年新春新气象。2022年，祝福大家平平安安，一切顺利。2022年，祝福大家虎虎生威，记得好好吃饭跟好好运动哦。2022年，祝福大家虎年吉祥，顺顺利利。2022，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心想事成，万事如意，身体健康，学业进步，一起拥抱生活，拥抱温暖的2022。桌子床。这四个这三个。
啊？是不是我刚才的动作有点大了？觉得我，但是这三个，嗯，这是四个，哎，四个串，希望在今天的非正式跨年派对中，大家可以收获到2021年最大的快乐，也希望在2022年大家可以收获到更多的祝福。在本次派对的最后，我们还隐藏了一个小彩蛋，来自非正式热度明星颁奖。2021第一届非正式派对颁奖典礼现在开始。第一个颁发的奖项是常州快乐女生总冠军，究竟是谁可以获得粉丝为她颁发的这个奖项呢？恭喜白鹿，他积极向上，突破自我，展现独特歌声。他努力正经，但搞笑基因刻在骨子里。他用蓬勃的朝气将快乐分享给大家。接下来颁发的是大美新疆野生宣传大使，获得这个奖项的是迪丽热巴。吃喝玩乐，衣食住行，迪丽热巴一个随时随地带你发现新疆之美的奇女子，现粉丝特为其颁发大美新疆野生宣传大使奖项。接着我们颁发尽力派百灵鸟，让我们恭喜龚俊获得粉丝为他颁发的这个奖项。由爱你芜湖到甜蜜 sweet， 甜度不减，快乐满满，尽力歌唱人间百灵，恭喜龚俊喜获粉丝颁发的尽力派百灵鸟奖项。下一个我们颁发的是拍照最爱翘脚脚奖，获得这个奖项的是任嘉伦。不论春夏秋冬，不论环境如何，他秉承着拍照必须毕业，脚脚一定要翘起来的原则，做出了家人们最喜爱的拍照姿势。最后我们颁发的是自拍角度最佳保持奖，获得这个奖项的是王俊凯。不变的角度，最少的自拍。2021即将过去，2022继续仗着帅气大步前行吧。咱就是说，这个舞台一整个我狠狠爱住，所有墙头都被咱们的镜头一一锁定了，怎么做到的友友？经过我们导演组紧锣密鼓的筹备，艺人统筹组天南海北的沟通，设计组黑天白夜的创作，产品组 N 加一次的反复产品调试，明星友友们敬业认真的准备，粉丝朋友们热情的秀出才艺，终于在29号为大家上线了本次线上跨年晚会的全部阵容演出，让我们为他们和粉丝朋友们鼓鼓掌吧，感谢他们的付出和努力，本次活动就到这里了。感谢新浪娱乐、微博音乐、新浪音乐、超话社区、微博直播、微博校园、微博舞蹈、微博运营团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